把盐给他们灌好，等会儿他们吃完草就过来舔了。早晨起来被子都没舔，让人笑话。看我这儿的土，2天不擦就是这样的。这是上回剩的羊尾油，可大了。其实这个我们平时都不吃，但是我想想不能浪费，拿它烙个饼吧。有点糊了，就这么吃吧。好像有点不太成功。本来是不想浪费那个羊尾油，结果发现还是煮肉简单。